146章，万万没想到，万万没想到，万万没想到，关飞白万万没想到，师兄居然会见义应答，这种自己都能想出来的对战策略好在何处？苟寒石没有理他，看着凉拌壶说道：“不要管他用的是真招还是假招，因为我们不需要见招破招，你和他直接换招。”关飞白精于见道。很明确，所谓以招换招，最终便是以伤换伤。心想梁师弟明明比唐三十六那个家伙强，何至于要用这种两败俱伤的方法？苟寒石看凉拌壶低头不语，知道师弟们都有些不解，平静地解释道：“堂堂不如你，所以陈长生要帮助他以棋制胜，而你比堂堂强，就不能走棋鬼之道。”就是应该用最简单甚至最愚笨的方法去获得一场最寻常的胜利。他站起身来，接过七剑递过来的手帕，把脸擦干净，望向临判剑眉将飞的唐三十六说道：“为什么要硬打？因为这个家伙发起狠来真的有些过分，以招换招肯定会付出受伤的代价，但这应该是战胜他代价最小的一种方法。”凉拌壶想了想说道：“师兄，我明白了。”洗尘楼的门缓缓开启，怀孕少年书生钟慧轻而易举地战胜了自己的对手，走了出来。令他有些不愉快的是，楼外考生们的视线依然没有转向自己，还是看着那两个地方，甚至比先前更热切，因为凉拌壶和唐三十六都已经站起身来。没有过多少时间，凉拌壶和唐三十六向那位离宫教士行礼后，便一前一后地走进了洗尘楼里。看着紧闭的木门，考生们的神情非常专注，场间一片寂静。大潮市对战第二轮至此已经举起了十余场，除了狼族少年哲秀与苏墨鱼那场，便是这场对战双方的实力最强。这场甚至比哲秀苏墨鱼那场更加受人关注，因为所有人都明白，参加这场对战的除了凉拌壶和唐三十六，还有另外两个人。那两个人不会登场，发挥的作用却不弱于亲自下场，就像青藤宴最后那夜一样。世间有些人可以通过学识以及思考能力，通过指导直接改变一场战斗的结局，这种人在魔族对抗的前线就是军师，在绝大多数学院宗派里是那些德高望重的教授或是长老，只有骊山剑宗和国教学院这两个地方扮演这种角色的是两名学生。今日大潮市各宗派山门的师长都不能进入考场，很多人非常羡慕骊山剑宗和国教学院的考生，正是因为他们有苟寒石和陈长生可以做现场指导，这两个人都有能力现场解决很多问题，改变很多事情。时间缓慢地流逝，洗尘楼内依然一片安静，陈长生神情不变，双手却握得越来越紧，感觉越来越不好，因为太安静了。忽然间，碧蓝的天空里出现一道红火的颜色，这抹颜色来自于洗尘楼内见光的投影，看着非常温暖，温暖的背后却又隐藏着炽烈的凶险。红霞满天，美不胜收，汶水三世晚云收。楼外响起一片惊呼，唐三十六的剑士竟然突破了学宫的禁制，出现在洗尘楼的上空，落入所有人的眼帘。苟寒石抬头看着那片晚霞，沉默不语，发现唐三十六在国教学院这些天的进步竟比所有人想象的更要大。陈长生的神情却变得凝重起来，因为按照事前的规划，今日不应该有红霞满天，或者是唐三十六发狠了，但这说明什么？此时依然沉默无声的凉拌壶竟能逼着他提前发狠，意味着凉拌壶犹有余力，而且不知如何竟是让唐三十六没有能够把前面的十余记剑招连贯成剑式。楼外再次响起一片惊呼与赞叹之声，满天的红霞骤然变得明亮无比，小溪被照亮，水畔仿佛生出无数株红枫，夕阳挂紧接着一川风，
唐三十六的建议竟然播撒得如此之远，能够影响到楼外的环境，作为尚未通幽的少年郎已经足够他骄傲。然而陈长生的神情是越来越凝重，因为直至此时他还没有看到凉拌糊的剑，在场所有人都没有看到。忽然间晚霞骤敛，红风虚化，一道极淡极柔平和至极的剑意在洗尘楼上空掠过，剑意如水，就像清水，无数清清澈的湖水把天空洗了一遍，无论晚霞还是落日或是红风，尽数被洗得干干净净，提醒人们先前那些颜色都不是真实的，是被人执剑为笔画上去，既然是画的便用了颜料，只要是颜料便能被水洗去，只要那些水足够多足够清，半壶清水可以濯足，更可以濯缨，还能把这片天洗得干干净净，露出原本碧蓝的颜色。洗尘楼外无数考生仰首望天，没有惊呼，沉默不语。无论晚霞还是洗天的湖水，都是楼内那两名少年的剑意在小世界里的反射，真的好强。陈长生沉默了会儿，恢复平静，望向远处西边的苟寒石，点头致意。苟寒石点头回礼。洗尘楼的大门开启，凉拌糊走了出来，在他身后一步，唐三十六也随之走了出来，大概便是这一步的差距。二人的身上都带着伤，衣衫上剑痕清晰。考官赞赏地看了两人一眼，说道：骊山剑宗凉拌糊胜。凉拌糊与唐三十六对衣行礼，然后走下石阶，向林畔和西边各自走去。唐三十六很疲惫，可能是这个原因，所以他不想说话。他走回林畔，坐到地面上，靠着一株白杨树，闭上了眼睛。陈长生给他喂药的时候，他也只是张了张嘴，依然不肯睁开眼睛。轩辕破走到他身边，蹲下看着他，满是淡青胡渣却又很稚嫩的脸上写满了担忧，说道：你说说话啊。唐三十六闭着眼睛不肯理他。轩辕破有些着急，望向陈长生说道：他没事吧？陈长生说道：可能被凉拌糊伤得有些重，需要休息，我们不要打扰他了。世间很多事情都是这样，尤其是对于少年阶段的男人们来说，当很多人想关心你的时候，你会很抗拒这种关心，不想理会对方，而当那些关心你的人准备离开的时候，你便会开始提前感到孤单，有些不安。唐三十六睁开眼睛看着陈长生，恼火地说道：什么叫伤得有些重？我哪儿伤了？我洛洛指着他怨妇上那些被剑撕开的裂口，又指了指他脸上那道浅浅的血线。这就叫重吗？你没看见梁万湖那家伙腿都险些被我砍断了？唐三十六羞恼地说道：我就是有些困，我就是想靠着树躺会儿，你们别来烦我好不好？说完这句话，他再次闭上了眼睛。陈长生知道这个家伙向来心高气傲，结果大潮市对战第二轮就输了，肯定非常不好受，但他不能看着这个家伙沉浸在这种情绪里，他一直认为这样是在浪费生命，没有任何意义，所有负面情绪都应该被瞬间击败或者说抛弃。你差钱吗？他看着唐三十六问道。唐三十六闭着眼睛冷笑的应道：你见过比我更有钱的人？陈长生又问道：文试成绩应该还行吧？综合起来能进三甲吗？唐三十六睁眼看着他问道：进三甲问题应该不大，问题是你问这个干嘛？陈长生看着他认真的说道：能进三甲就能观天书，而且你又不差钱，青药十三司和圣女峰的那些师妹们都喜欢你，那你还想要什么呢？唐三十六觉得这个问题似乎隐有所指，认真的思考了很长时间，然后有些不确定的试探着问道：首榜首名？陈长生没好气的说道：那是我的。唐三十六笑骂道：你可真不要脸。
这时候他才确信陈长生不是准备给自己上人生这堂大课，只是想开解一下自己，而且确实有效，至少他不想闭着眼睛装睡了。讲讲，洛洛在旁边说道。唐三十六沉默了很长时间，说道，我万万没想到凉拌糊居然会打得这么蠢。洛洛和轩辕破没有听明白，陈长生却明白了。凉拌糊的实力本就在唐三十六之上，唐三十六和陈长生只能走出奇制胜的路数，试图用对方万万想不到的方法给大潮市一个惊喜。然而他们却没有想到凉拌糊竟是用了最简单的一种方法来应对。想不到？不，他根本什么都不想。我从来没见过这么难看蠢笨的打法，唐三十六沉默片刻后继续说道，你替我想的那些剑招他根本没想着破，一个劲儿的对攻，傻不拉几的毫无美感，但我不得不承认这很有用。前面的十几招用倒是用的，但完全连贯不起来，断断续续，弄得我非常不舒服，最后根本没机会用你想的那三记怪招，我只能用问水三世搏一把，他撑住了，所以我输了。陈长生能够想到，参加大潮市的所有人都能想到，凉拌糊的对战策略里肯定有苟寒石的很多智慧。如果说青藤宴上陈长生与苟寒石可以算是平分秋色，那么在今天唐三十六与凉拌糊的对战中，他败得很彻底。他对唐三十六说道，抱歉。唐三十六沉默了会儿，说道，这和你没有任何关系，你不用道歉。如果我比凉拌糊强，那么就该苟寒石头疼，你可以更从容地去破它，终究还是因为我实力不济的缘故。说起来，我让你头疼，我才应该是道歉的那个人。轩辕破在一旁诚实地说道，你们说的话我都听不懂。那就说些你能懂的。唐三十六笑了笑，然后看着陈长生平静地说道，输了两场了，不能再输了。他们对话的时候，对战还在继续进行，又结束了两场。马上就要轮到陈长生登场比试，陈长生想了想，说道，这场我能赢。说完这句话，他站起身来向洗尘楼走去。